越南还犯了一个低级错误，一个人的签证花了快要8000块，超香哎，很惊人的好喝哎，而且是在这么美的咖啡厅里面。要再来，每一间都要再来。嗨，大家好，我是舍利，欢迎大家来到我的全新系列《上班族的说走就走之旅》。这个系列呢，顾名思义就是我会带着我的上班族朋友来一场说走就走的小旅行。那原因是呢，我去很多很远的地方、很酷的地方，可是我觉得对于大家来说，距离有点太遥远了，所以今年我想要发展一个就是亚洲近的，大家可以真的直接照抄的行程。那上班族们的假期都很珍贵，我知道，所以这个系列呢，基本上都是一个3天2夜的，只要请1天假的小旅行。那这个系列的第1集，我们来到胡志明市，前面2位是我的姐妹。那如果你也想帮自己安排一个说走就走的小旅行的话，记得把影片看完，然后 follow 这个系列哦。Let's go！ 为各位隆重介绍一下胡志明本人。哇，它里面的料超级无敌多哎！I like it。阿姨，几岁了？不知道我们拍到什么时候，因为我感觉我随时有可能会睡着。阿姨成功。那我们确实是该回去早点睡觉了，因为我们明天要早起。大家晚安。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身为旅游 YouTuber 多年去越南还犯了一个低级错误。这3张纸总共24000了。没错，我们的一个人的签证花了快要8000块。没有这个事情呢，是因为我实在是太小看胡志明这个地方了。因为胡志明我其实疫情前就去过，所以那时候想说，反正应该都很好安排，所以应该1周内再处理就好了。然后今天是礼拜5嘛，然后我们就在礼拜1的时候才订好住宿跟机票，然后我才发现说越南签证就是他官网说需要3到5天。好，那我们就读看看。过了整整3天之后，我们到了礼拜5早上还是没有收到，当天要办就变成总共要花6980才拿得到那张签证。然后加上我们原本已经付的$25，就是总共花了8000多块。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惨痛的经验。总之就是提醒大家，尽量在1周前就要办签证。然后如果你真的不小心在当周，像我们一样3天前才发现，不要去赌。礼拜1那时候发现，可能那种4天几件，其实2000多块就可以办到。但我们最后花了800加6980。对。没错，分享给大家，来跟大家介绍这个系列的第1组来宾，阿贵跟 Maggie。这一次呢，就是我们3个人第一次要走一个贵妇行程，之前都是在海里的，这很狼狈，都是那种之前都很丑，而且从来都不会化妆。今天带2双高跟鞋，真的假的？你带高跟鞋？大家，再来会是我。刚刚发现一件事情让我有点傻眼。我签证过了，统一的建议就是2个礼拜前就申请。我们这次去胡志明搭的是拜5晚上的越捷航空。对，虽然说呢，这个企划的初始设定是3天2夜，只要请1天假，所以原本我们的计划是6日1的旅行，然后但是后来发现礼拜5晚上出发，好像也是请1天假。Lift flag. Khi tín hiệu cài dây an toàn bật sáng, quý khách hãy trở về. 来到机场呢，非常的简单，就直接叫 Grab 就好。现在这些东南亚国家都对这种网络计程车比较友善了，都有专门可以等的位置。它是给我们一个石锅，面跟肉是分开的，全部都丢下去，然后肉先放，然后再放面。超香哎！现在已经半夜1点了，然后我们就挑选了，就我们 Airbnb 的房东推荐我们一些清单，然后其中一间他开到半夜3点，我们才能来吃。对，然后我们到了才发现，原来它是米其林的推荐小吃。哇，真的很
落地的第一餐，随便找一间开到半夜的来说，非常的赞。第一场就买，好赞，该回家了。顺便想要跟大家讲一下，这次选择礼拜五晚上来是对的决定，因为我们在海关等超级久，行李也等超级久，10点就落地了。可是我真的走出机场已经12点了，明天开始就是其他的吃吃喝喝，然后粤式洗头，然后法式晚餐。大家晚安。大家早安！在我们的胡志明行程开始前呢，来开箱一下我们这一次的女子宿舍。我现在在2楼，然后我们的1楼超级可爱的，这边有一个人在睡觉，因为他才刚起床。哎，好睡吗？超级好睡。他2楼这里也有一张双人床，坐起来。因为一般会见到的那种楼中楼的公寓，2楼都就是很容易会顶到，就没办法站。对啊。你多高啊？168。你168，对。对，像我这种158的人，我是可以站直的。少数的会觉得楼中楼很舒服的一个空间。我们是有一个简易的厨房的，然后电磁炉、琉璃台，然后小客厅也是放了很多的柜子可以让你放东西，然后也有女生最需要的全身镜。这里呢还有一个仪式感满满的区域，这些装饰都超漂亮。大家来胡志明选住宿的话，都是统一建议选第1区，然后大部分在胡志明的景点、餐厅、咖啡厅，就是住宿啊，都是集中在那一区。然后我们这里呢，刚好是在那个第1郡的外面一点点。我们昨天去吃饭的时候，其实就只搭了5分钟的 Grab， 然后才70几块，所以这边其实很安静，会有那种夜店风情的声音。我觉得很适合30几岁的女生。这里呢，一个晚上我印象中是3000多台币，可以住4个人。老实说，以越南的消费来说不算便宜，可是我觉得整体的质感跟整个空间就是让人非常的舒服。我们的第1站呢，直接来到第1郡这边吃，听说是胡志明市必吃的法国面包。这间店呢叫做婚号，这边的 banh mi 呢是70千，其实以在胡志明来说算是还蛮贵的，因为路边的那种是20千到25千之间，所以它这个是足足快要3倍的价钱。但是你们看，人还是非常的多。哇，它里面的料超级无敌多哎！来试看看，听说胡志明最厉害必吃的 banh mi。哦，它里面的鹅肝酱是超级厚的那一种。因为一般的其实好像只会涂薄薄的一层，我觉得鹅肝会最怕那个腥味，它很香哎，很香浓哈。这个啊是刚刚说是豪华版的 banh mi， 因为里面是真的很多很多料。我觉得它加酥皮是有让它的那个口感更丰富，每一口吃起来就有点不一样的感觉，因为它的不同层的料就加了不同的东西。这个是确实是你在台湾不会吃到的 banh mi。对你的越南第1个 banh mi 满意吗？满意，超级好吃，满意吗？超好吃，要再来，要再来，每一间都要再来，没有那么多餐，没有那么多时间。一般的 banh mi 是比较清爽是好，但是这个是特浓。你们看它这个鹅肝酱满到这样子满出来，推荐大家可以来吃这间 banh mi， 但是可以几个人点1颗就好了，因为我们还要留胃吃别的东西。我们来到了一间看起来很像宫崎骏动画世界的咖啡厅哎，这间叫做拿巴，不知道怎么店，对，还没进去已经卡住 ，Hello。它是一间你看阳光可以直接透下来的咖啡厅，哦，很漂亮，就是这样子。它都是这种圆弧形的设计，不规则的，连厕所都这么漂亮。这是马桶，然后厕所是直接有那种户外的 view 可以看。我觉得这里应该可以荣登我目前去过数1数2漂亮的咖啡厅哎。所有做功课走这个吧，我其他都没有贡献任何东西。我觉得这样就够了。Cheers。
黄柠檬乌龙茶，超好喝哎，对不对？很清爽哎，很清爽，而且因为你会觉得一般人比较不会去点茶，因为怕茶会没味道。它柠檬也没有很突出，因为有些那种柠檬茶，柠檬会太突出。很惊人的好喝哎，而且是在这么美的咖啡厅里面。Can't stop the seasons changing. I can't stop my heart from breaking. 不错不错，我觉得目前这一间越南咖啡厅我给90分，真的随便这样拍都超级漂亮的。 Run free, run fast. 下一个行程呢是要来粤式洗头。这一间叫做 Rose Spa。那这间 Rose Spa 呢，其实不是 IG 上就是最有名的那几间，但是是一个我住在越南很久的一个好朋友跟我说一定要来的，所以我就决定相信 local 的意见。然后呢，我们这次是订它的2个小时的 combo， 是1个小时。洗头加1个小时的按摩。粤式洗头跟一般的洗头有不同。我觉得它有点像洗全身。是啦，这是什么？问卷呢做的还蛮详细的，第1页是按摩相关的，然后这些就是洗头相关的，他就会问你说你想要用怎么样的洗发精，跟你想要用怎么样的面膜，因为会含敷脸，甚至连你想不想他们用指甲来碰你的头，他都会直接就是先问好。准备要来体验我的第1次粤式洗头喽！ We just keep on grooving, feeling fly like no ceiling. 现在在帮我按正面，然后就帮我敷这种香香的眼罩，非常适合我们这种电脑重度的使用者。按头一直是我每次按摩最喜欢的部分，想到可以有1个小时就觉得超爽。我不知道我能拍到什么时候，因为我感觉我随时有可能会睡着。 Eat it up or the cake like a B-day. We can do whatever we want. 哇，这个超级舒服的，那个水会这样子，就是在我的眼周流动。它现在整个把我包起来，所以那些蒸汽全部会从我的鼻子这里进去。不行，我要来好好享受这个蒸汽浴。我们先问一下，有在台湾洗过粤式洗头的，有什么不同？因为我刚刚睡着就了，超会按，是有一种焕然一新的感觉，而且你不觉得头发变超香吗？我刚刚在里面就觉得很香。最爽的一趴，我们应该都一致认为是那个蒸头发的吧？哦，它那个蒸头发的刚好会让那个草本的香味直接从鼻子里进去，而且热热的。就是我觉得刚刚发生了好多事情，然后可是我的记忆都有点不是。涂上去的这种面膜是我之前在那种医美诊所，就是它是很高级的面膜，它先敷一层薄薄的，有点像蜂巢网状的东西，然后再涂那种有点像面膜泥的东西上去。然后用那个人家莲蓬头的东西，我自己是很喜欢，我觉得很舒服，因为它让你把眼睛罩起来，就是水是会冲在你的眼皮上面的，而且不到1000块台币，我们做2个小时，好赞！哎，目前来到胡志明的每一个点都很棒。今晚吃晚餐的店呢，叫做 The Refinery， 是一间有户外庭院座位的法式小酒馆。大家都说来胡志明一定要至少吃一餐法餐，超级可爱的庭院。然后它的地板呢是这种花砖的。这间店呢其实是一栋历史建筑，然后网络上又称它叫做鸦片工厂，因为这里以前呢其实就是一个做鸦片的地方，然后现在保留下来变成一个法式的小酒馆。带你们看一下它里面的建筑，它都是保留这种圆框的，都可以看到很多台式鸦片工厂时候这边的一些照片。然后这边是室内的座位，定位的时候呢是可以选择你要坐外面还是里面的。然后我自己是觉得就是外面又再更舒服一些，决定点一个法式洋葱汤，一个鹅肝，一个牛排，一个
的鸭胸，我的炖饭，再多加1支酒，因为今天我们有寿星。耶！谢谢你们，谢谢。它的洋葱是已经炖烂的这一种然后很甜，法式洋葱汤可以点，很厉害。它的鹅肝下面这个是吐司吗？有点煎炸过的，我觉得很好吃它油脂香很棒，很香。我好像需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肉，它这个骨头啊，它肉很嫩，然后它皮上面有点小小的酥脆的。谢谢大家陪我来胡志明玩，谢谢大家帮我庆生。反正这间店呢，我们3个人都一致觉得气氛1级棒，然后前菜好吃，主餐一般般。其实网络上你随便查胡志明法式餐厅，或者是你查英文，都有一大堆的选项，大家可以再找找看有什么其他的选项。Run free, run fast, I can stand you now. Move out, move fast. 我们3个阿姨呢，穿那么漂亮，然后刚刚吃完饭，他们2个人说好想睡觉，因为我们今天原本的计划就是我们要来高空酒吧，就是漂漂亮亮的喝一杯酒。我们还不想喝酒，因为我们已经太困了。我们就点黄桥。胡志明呢也是很有名的高空夜景很厉害的地方，所以我规定大家至少要来看个夜景才能睡觉。I can see there's love more than just 其实还不错这个 view， 只是我觉得今天天空的能见度有一点差，所以看起来有点不是很清楚。这边呢就是胡志明这边的有名的河景了。刚刚在那间法式餐厅开了1支红酒，然后也没喝完，3个人已经快睡着。先讲它的优点好了，我觉得它的地理位置真的算是还不错，因为其实我几年前也有去过胡志明的高空酒吧，但是我那时候就是位在第1区，也就是你们看到那个高楼最密集的那一区，然后从那边的某一栋楼往外看，那个意思就有点像是你在101里面，你就看不到101大楼的景的意思一样。但是它这个 Landmark 81呢，它其实是稍微再有点外围的，就是有点像是你在象山，你可以看到101跟整个信义区的景的感觉。然后它这边有1、2、3 270度的景。你觉得它玻璃做那么高是为了什么？看这个玻璃有多高。他有个人拿一个超大的质感，对，这玻璃在那里耶，然后因为它这个里面呢又有一堆灯，其实我觉得有点难拍，你会拍到一大堆它那个灯的反光，但是我觉得整体的 view 是还不错的，然后它的无酒精饮料还不错，台币不到300块，对我觉得以这样的夜景来说，其实 CP 值算是蛮高的，大家还是来了还是蛮开心的吧？当然，他会觉得还好有来。Cheers！耶！阿姨成功，但我们确实是该回去早点睡觉了，因为我们明天要早起。大家晚安。大家早安，现在是我们在胡志明的第2个早上。阿姨们起床了吗？勉强，非常的没有精神。是今天这个 tour 是早上9点，他们2个原本有点兴致缺缺，然后我就要用骗的，我说那我们参加完 tour 之后下午去逛街，他就说 OK。You can't stop my heart from breaking. 说呢，只有这个拱门是保留了当时的建筑。补充一些小知识，就是胡志明市的旧名叫西贡、塞贡，所以你查塞贡也会看到很多胡志明的资讯。然后他还有说到，就是那个年轻人会有西贡 dream，因为胡志明其实不是他们的首都，可是是他们的商业中心，对不对就像中国的上海一样。对那北京的话就是他们的政治的中心嘛，越南的政治中心其实在河内，可是年轻人会想要来工作的地方其实是胡志明，它就是中西合并，然后又加上越南的文化，因为这边有很多华人来经商，然后也曾经被法国殖民过，所以你会到处看到那种文化融合的感觉。他说呢，这栋建筑曾经被日本人炸掉过，然后政府把它重建成这样， not really good thing for Vietnamese 然后现在才又 rebuild 成原本就是法国人建的样子。
你会看到啊，就是有很多穿着奥黛的人在拍照。我刚刚以为呢，那些都是像我们这样子的游客，就是做一些 cosplay， 像我们在泰国那样子。但是刚刚导游说呢，这些人其实都是当地人，是因为呢，现在其实是农历新年的前一个周末，礼拜天，然后大家在农历新年前会想要帮自己拍一组照片。所以大家近期来越南呢，也可以查一下，就是你要去的地方，捷运有没有经过，因为它这里环境其实非常好。然后其实越南在尖峰时间那个车程是要开超级久的，然后就连我们其实昨天去的那个 Lemon 81，你是可以直接从这边搭捷运过去的。他说只要花7000越南盾，就是台币10块。走在这种殖民区呢，其实是真的还蛮酷的。你就看到这边呢是法国殖民时期的房子，比较有历史感一点。然后这边就是直接是百货中心。你如果就喜欢逛 shopping mall， 但是你又想要看一些历史建筑的话呢，胡志明会蛮适合你的。导游跟我们说呢，这一栋咖啡公寓啊，就是它以前其实是给一些政府工作的一些高官住的一个公寓，所以它你看它其实是在一个非常中心的一个商业区。越来越老旧之后就没人想住了，然后有一些现在就是一些艺术家啊、职人进驻，然后这边现在一间一间的都是一些咖啡厅跟选物店。在越南啊，你会看到很多像这样子窄窄的房子，可能这一栋的爸妈传给小孩就变成这样，然后再下一代就剩这样，就是这样，所以你就会看到很多这种窄窄的房子。台湾有些违建好像有听过，对吧？我没讲错吧？为各位隆重介绍一下胡志明本人。哎，飞走了！哎，我拍到了。很多人来到胡志明，可能甚至不知道胡志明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它其实呢，是一个人名。那胡志明这个人，其实他的地位有点像我们台湾的孙中山，他就是推翻就是殖民时期的法国啊，还有越南的政府，就是真的确立了越南是一个国家的人，所以在越南人来说是一个非常被敬重的一个人。当时候他推翻政府的时候，人只是在北越，然后他一直没有机会可以来到南部的地方。但是后来呢，他们决定把这个地方取为胡志明市，就好像他们的国父曾經來過一樣。Can you teach me how to sing the song? 越南hồ chí minh. Yeah, but they have this one like như có ba hồ trong ngày vui đại thăm. 他们甚至有一首歌是为了他们的国父而创作的，然后所有越南人都会唱，小朋友会叫他胡叔叔。对，很可爱，因为他没有结婚，也没有小孩。这个地方是那里有一个 landing zone 在欧洲其实很难取得这些资讯，因为欧洲有欧洲说话的版本嘛，就是毕竟是欧洲殖民了东南亚的地区，所以他们其实喜欢来东南亚看看这边的博物馆是怎么说，跟他们国家有相关的历史。大家记得来这个邮局来拍贴机，很可爱。我觉得这个行程很适合，就是你来的第一天，就是先认识一下这个城市。我觉得我们顺序可能有点小错，因为其实走完这个会蛮累的，好像把我们的上班族阿姨们弄得有点辛苦。但是我觉得就是他们的 tour 介绍的很好，我觉得我仿佛上了一堂就是越南的历史课，我觉得学到很多。好，我去付小费。刚导游推荐我们一个可以喝咖啡的地方，这是一间他如果没有讲，我绝对不会上来的地方就是这个 Kong，C-O-N-G， 3 people， 有位置啊，好可爱，好可爱的位置哦，辛苦各位了，这个椰子咖啡我请客，就是类似牛奶冰淇淋之类的。非常适合我们的现代人。Yeah, I wanna be cool. 跟姐妹逛街就是这样，说好吗？她说买。我手上已经有3件衣服了，然后再带走一顶帽子。然后1楼看起来很 random， 但是你上来2楼之后啊，这里有一整排
全都是可以逛的店。我再贴这个 location 给你们，我觉得蛮好逛的，而且东西也便宜。Who knows when the rain's gonna fall? This is our tour guide for the food. Yeah. His name is Lee. How old are you? Can you guess? You look very young. 25? No, I'm 26. 26? Yeah. 他36岁。You look very young. 今天他会带我们吃8道 In English we call it deep fried banana. Deep 炸 fried 香 banana. 蕉。 District 1 many tourists. And District 3 for local people. So we can buy the food cheaper. yeah. 然后我刚才问他说，因为我们集合的地方是第3区，但是他说呢，第1区是观光客的，所以那边东西就比较贵。但我们想要吃一些 local food 的话，第3区是比较好的选。Everything is fine. 我们比较常听到的一些就是米线呐、那些都是北越有名的食物，但是胡志明市很有名的是他们的猪肉饭，蛮甜的。对，就是它是偏甜，就是那种蜜汁系列。偏甜的烤猪肉，是一间他没有带了我们来，我们绝对不会进来的店。真的，我们现在感觉很像是坐在人家家里的客厅吃饭，后面是一些小孩子的毕业照，然后那边是一些王者的照片。Because inside is too small, so they put outside. 这里面太小了，所以才放在外面啦。So we are going to try the real banh mi. Yeah, the real banh mi. 他们其实会放这么多东西在 banh mi 里面，来吃看看1/3价格的 banh mi 有没有跟米其林的差不多。它呢其实就是肉比较少，里面加了蛮多那种黄瓜之类的。有点比较清爽，我觉得清爽蛮多的。然后我可以理解，因为他说他们当地人不会去吃米其林那间，因为太贵了。然后里面的料呢种类差不多，只是说米其林那间会加很多很多，然后它的鹅肝酱很浓，看你喜欢哪一种。我觉得我自己要 finish 的话，我会喜欢这里的，但是还是可以大家一起 share 一个很浓厚的，不同的感觉。但我也蛮喜欢这个 local 的，而且1/3的价格。How many days do you eat banh mi a week? 7 days. Wow, 7 days a week. I asked another Vietnamese friend. He said the same answer too. Wow, In the scooter, in the second floor. They don't have elevator here. So how do they? Slide. I think you just use this. Yeah. Why don't they just put it downstairs? You have to pay the parking fee. 啊，那样也要付停车费啊。So they put here for free. For free. 这一栋就是在战争期间政府免费给那些失去房子的人。就是有些人的家好像被炸弹炸了，对，所以他们政府就把他们带来这里。要举手啦，要举手啦，就是这样子把他们挡住，就是害怕了就躲在他旁边。 Swimming in the sunshine. Now we're breaking all the rules just right. 现在要吃的一餐呢，他们说是南越这边有名的面，因为我们现在很常见的那个河粉其实是北越的食物。他想要跟我们介绍南越的食物，虎条。Yeah. The noodle is called different. OK。 You see? This one is called chewy and thin, more than pho. I'm living in the moment now. 我们点了一个汤的，一个干的。其实这个是导游的，可是我们一直在蹭他的事。对，我们来试试虎条，虎条。可以啦，有点辣。I like it。它感觉有点介于我们的冬粉跟米粉的中间，它很 Q， 可是又不会像我们的冬粉有时候有点咬不断。这个很好吃哎。哇哦，The soup is really strong。我是用牛骨，然后胡条是用猪骨，我觉得干的比汤的好吃。刚才那个胡球好像是会用有嚼劲的木薯粉或是米粉调制，
讲木薯粉就有点像。对，我觉得是比较像木薯粉。但是我们通常吃到木薯粉比较粗，对不对？ It's made from poor people. 他说在这边过得比较辛苦的人可以免费吃。这个东西啊是台湾比较吃不到的，所以我觉得你们其实就算没有参加 food tour， 可以专程来。If you want a professional local guide you for the food, and they will teach you, he will teach you how to eat everything. You don't use your brain, he will teach you. Good, okay? 越南。超没有默契。 I finally feel at home with you. In Taiwan, we also have this kind of night market. Yeah, a lot of food too. 最后一餐甜点在夜市吃，若梨跟冰淇淋跟椰子，很特别的一个搭配耶。椰奶的味道，你有若梨的味道，你有椰子本人的味道，跟一些花生的味道，我觉得蛮丰富的整体。 Which one is the more impressing you today? With this? I think for me is Fu-Q. 这个法国面包也不错。I think banh mi is really good too. Banh mi, yeah. 我觉得我们今天呢比较大的行程的失误的安排就是走太多路了。Walking tour 跟晚上这个 tour 应该要错开。所以呢，我觉得比较好的安排可能是我们第一天先当平民。第二天再当贵妇，就可以有完整的放松。大家记得对调，但是不要这样。其实这两个行程是好玩的，只是对调一下会比较好，就是体力负担不会那么大。我觉得他介绍的非常好，然后一样大家记得，如果虽然是 free 的，可是要记得付小费。先这样子，大家晚安喽。没想到我们从一起潜水的人变成一起跑步的人了。对呀。这里有人在钓鱼，这里有人在 ，Hello。其实我后来觉得跑步其实是一个很好的认识一个地方的方式。前面的夜景也很漂亮哎。我们上桥了，哇，还不错呢。这是西贡河上面很大的一座桥，是不是跟你说有一种香港维多利亚港的感觉？那一面胡志明最美夜景，而且这里是免费的哦。我们在跑步的地方发现一区很可爱的小夜市，哎，他们看起来没有享受哎，它像机车一样的吗？不会唱歌，不唱别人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只有我们会唱歌。阿姨，好凶，几岁啦？哎，我告诉你，这是胡志明新玩法，你有屁，你懂屁哦！来，上车，阿姨带你去玩，阿姨带你去玩，快点，我们刚刚就是从这个桥跑过来的，然后跑过来这里就可以有租这个小车的。然后建议是一个人一台，不然就会像我一样这么的慢。现在是我们在胡志明的最后一天，现在其实已经要往机场路上了。今天第3天呢，我让他们2位自由了。真正的自由行，他们2个刚刚去逛街，我刚刚呢在我们 Airbnb 附近，然后做了睫毛跟这个法式指甲，总共只花了600出头，真的超级便宜，而且我觉得质感算是很不错的，然后刚好回去就过年了，所以很推荐大家来胡志明的，你可以安排就是一个时间来帮自己变美一下。2位刚刚的收获好吗？还不错，1件裤子，2件上衣。我总共买了1顶帽子、2件上衣、1件洋装、2个耳环。这个耳环才台币60块，超便宜。我自己是买的很开心，对，所以我觉得这边是真的超级适合女生一起来玩的地方。那你们觉得这个地方有适合上班族周末来放松吗？我觉得有哎，尤其是那个按摩。然后最喜欢的行程好了，按摩。按摩洗头，我觉得应该就是可以再挑其他的周末找不同的姐妹一起来玩吧。对，适合女生。可以，谢谢你们陪我来玩。那下次要一起潜水吗？好，你约。水吗？这一次我有遇到一个台湾人，然后
他住在胡志明，他贴了超级多地方给我。他说这个必去，这个必去，这个必去，这个必去。我觉得胡志明呢是有机会拍第2集的，大家如果想看的话，可以留言跟我说。然后这个3天2夜的上班族系列呢，原则上会继续更新。那大家如果想看什么其他地方的适合上班族去放松，然后你想看我去快闪的话，可以留言告诉我。那就是大家都知道的，喜欢影片的话，记得按一个喜欢，然后可以把影片分享给你想要一起来胡志明快闪的朋友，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没错，好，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拜拜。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跟他们2个认识呢，是在宿务的路边，也是真正的路边哦。那时候好像他们是一群朋友吧，去墨宝潜水。然后那时候我还在 Spice 工作的时候，然后我那时候也是常常待在一间潜店。然后大家我已经认识了，所以我就坐在那间潜店的店门口，因为你们队伍拉很长，对，然后又总共有大概7、8个人，对，然后每个人都来问我说，前面这边可以租装备吗？我是说没有哦，我不是这边老板啊，你要问老板。然后这句话我回答了3次，印象非常的深刻，所以我后来都说是路边捡到的朋友。臭女生出门，你好高，你好高哦，真的，他就是撞到头的那种啊。没错。